有一天，爸爸带我去散步，看到路上车很多，少开车，多走路，身体好，也环保。认养小狗和小猫，总比流浪好。垃圾减量污染少，随手之劳做得到，新鲜空气真正好。见到老师要说好，遇到同学要说早，看见师傅要说阿弥陀佛，这就是心灵的环保。